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2016年上映的挪威剧情片《狮女传奇》，讲述的是一个天生全身长满毛发的女孩的故事。雪山上，一位身怀六甲的孕妇摔倒在雪地里，还好一位经过的妇人发现了她。那时孕妇开始流血，即将早产，妇人急忙把她送回家，并请来医生接生。尽管医生极力抢救，还是只留下孩子，没能保住母亲。而那刚出生的孩子似乎与别的孩子大不相同，连经验丰富的医生也吓了一跳。父亲老谷沉浸在丧妻之痛中，连孩子的名字伊娃都是一位朋友帮忙取的。伊娃是圣经中女祖先的名字，这个新生儿和圣经中的猿猴女祖先长得也一样，脸上身上都长满了毛发。虽然老谷极力掩藏，但是纸包不住火，伊娃全身长毛的事还是很快被人知晓，并登上报纸传得满城皆知。老谷作为火车站的站长，每天遭受路人和乘客们在背后的议论和指指点点。气愤的老谷勒令保姆绝不能带伊娃离开屋子，让其他人看到她的样子。但是为了孩子的健康成长，需要外出呼吸新鲜空气，老谷为保姆制定了严格的外出路线，他只能在无人的地方带着伊娃散步。这起罕见的病例引起了广泛关注，首都的医生也闻讯赶来查看。医生告诉老谷，伊娃身上的毛发永远不会脱落，即使刮掉也会重新生长。老谷对于这个怪异的女儿从来没有关心和疼爱。伊娃逐渐长大，老谷也把她关在家里，生怕被别人看见。然而做父亲的终究是爱自己的女儿的。在圣诞节晚会的时候，老谷禁不住伊娃的百般乞求，终于答应带她去参加晚会，还为她准备了漂亮的裙子和鞋子，打扮得像一个美丽的公主。随着伊娃的到达，原本热闹的晚会瞬间安静下来。还好一些善良的妇人都在夸赞伊娃，孩子们也都只是开着无伤大雅的玩笑，晚会还算是顺利地进行下去了。到了魔术师表演的环节，当魔术师看见满脸毛发的伊娃时，忍不住发出惊呼，四周也开始出现嘲笑声。伊娃毫不客气地反击，那是老谷觉得十分丢脸，气冲冲带着伊娃回家了。伊娃又回到了一个人在房间学习玩耍的孤寂生活，只有保姆有时会悄悄把他带出去。他还和电报局的打字员闪闪成了朋友，闪闪送给他摩斯密码表，这让伊娃有了成为电报员的梦想。但是老谷知道后却大发雷霆，保姆受不了老谷的固执，一气之下离开了。伊娃用爸爸的刮胡刀刮掉毛发，希望保姆回来。老谷亲自去请回保姆，并在家给伊娃安装了一台电报机，让他可以和闪闪随时聊天。伊娃早就到了上学的年纪，但老谷不想让他出去遭受异样的眼光，保姆还是把他送去了学校。果然在课堂上，所有同学都用异样的眼光看着伊娃，放学后又被同学们围堵欺负。但是伊娃回家什么都不跟父亲说，就这样伊娃长成了少女模样。在一次各界专家举行的皮肤病研讨会上，伊娃也被邀请参加，她第一次和父亲一起外出旅行，父女俩一路都很兴奋。但是在研讨会上，伊娃被脱掉衣服放在台上研究展示，伊娃甚至晕倒了。老谷赶紧带着伊娃回家了，但是伊娃遭受了巨大打击，回家后依然很难过。一次伊娃翘课独自在野外时遇见了一个男孩，这是第一次有同龄的男孩没有以异样的眼光看他。伊娃虽然心动，但因为自身的怪还是离开了。之后在陪父亲去疗养院时，认识了一个美丽的女人，美女告诉她要自信，要发现自己的美。伊娃鼓起勇气再去找男孩，却看见他和另一个女孩在一起。伤心的伊娃准备去找唯一的朋友闪闪，却发现闪闪为了替父亲顶替公款丢失的罪名即将离开。伊娃和父亲大吵一架，但是不管她如何伤心，也只能看着闪闪离开，父女俩的关系再次恶化。在一次观看杂耍表演的时候，伊娃见到了很多跟她一样天生怪异的人。杂耍团老板甚至上门邀请伊娃到杂耍团工作，父亲并不同意，但是伊娃悄悄跟着杂耍团离开了。之后开始到各地表演，赚了足够的钱之后，伊娃离开了杂耍团，开始追求她从小的梦想——数学。她成为了一名数学教授，在这里只有对学术的敬畏，没有人因为她的与众不同而嘲笑
指责，伊娃终于过上了自己想要的生活。父亲死后，伊娃回去参加了他的葬礼，保姆把一本父亲珍藏的画册给他，里面全是父亲亲手画的伊娃从小到大的画像。伊娃这才知道，其实父亲一直是爱着自己的。今天的节目到此结束，感谢收看，下期再见。